填坑之下沉睡着一条巨蟒会是真的吗？神将百米进入其中，岩壁上惊现大量冰锥，忽然消失的水流又去了哪里？长达12小时深入探索，居然发现大量阴沉木，难道真如老人所言，困蟒就化身藏在乌木之中吗？跟随我的镜头一探究竟。这里下去大概有个200多米，我现在先丢一个石头啊，给大家听一下这个响声。我从上面开线下来之后啊，到达了这个位置，这是一个高坎，它这个洞腔削水的洞道呢，就朝这个里面走了，不知道有多深了。我们今天来到这个地方来一探究竟。下面这个位置呢，这个突出的位置再做一个保护，然后我们就接着可以一审到底了。这是一个悬崖峭壁啊，我在上面做了这个双锚点之后呢，开始继续下降。这个下面啊，深度高度非常的高，大家能够通过我的视频镜头看到啊，下面是完全垂直悬空的。那么我现在呢，就要开始一审到底了。下面还有140米左右，现在我就是完全悬空了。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大天坑的洞口啊，它的横宽呢，最宽的地方可能在150米。现在我的队友啊，在这个上方，在指尖的这个位置正在下降。下面这个100多米呢，就是垂直完全悬空的，下来这边还是能够沾到一点岩壁。现在这个天坑的阳光已经照射进来了，一直照到这个里面啊。此时此刻呢，独狼正在下降的过程中啊，能够看到它了。经过我的漫长等待啊，独狼已经下到了这个天坑的一个平台，打个招呼。Hello。 然后我在这边呢，重新开线啊。因为这个150米的绳索是到不了底的，下面可能还差一段距离，我在这里重新开线。这边呢又是一个吊口，下去可能有个30-40米。在这个位置呢也出现了这种冰瀑，非常的细长，这种冰瀑。这边有这个滴水啊，看到没有？已经结了这种冰块了，这个滴水结着冰，刚刚打了一块在我的相机上面啊。非常的壮观，这个开始在融化了。到这个位置啊，上面的冰块就挪到这个地方来了，看到没有？这个就是冰块了，冰渣子。他们说啊，这个天坑里面有一根大木头，是一个困山蟒，就是火碰一下它都会动。这个呢，就完全形成了这个阴沉木了，乌木了。这个非常的大一根啊，就埋在这个石头里面。现在到了这个位置来看这个洞口啊，已经不是很大了，变小了。前面啊就是一个大水潭，这个水潭呢只能踩水过了，从边上绕过去啊。我现在呢脱掉了鞋子、赤脚、光脚本，哇，这个水好冰啊，好冰好冰，这样穿过去啊。哇、哦，这个好冰啊，太冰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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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呦，太冰了，冰得刺骨啊。独狼，这边出现干河床了，干河床，干河床，对，没有水，没有，这里有一个小深潭，之后就没有水了。这边呢就是最后一段下降的距离了，然后下面就是干河床的位置。我们在这边呢开了一条线啊，下面有一个大的一个水潭，这边呢就是一个水潭，我们要绕过这个水潭，再然后下一个吊坎就能够到达这个干河床的位置了。这就是这个大水潭，看上去非常的爽啊，清澈，碧绿的清澈。我们现在呢终于下到了这个天坑的最底部啊，但是这边呢就出现了这种干河床。这个石头好像是人为堆砌的耶，在这个天坑底部啊还有这种人为堆砌的石头，非常的神奇啊。我们继续深入的探索啊。这是在这个天坑里面一个岔河道，我们现在是在上游的位置啊。这边呢依然有这种钟乳石，这个非常的 nice。
这个下面呢就是这种啊，它的承重达到一定的重量之后啊，断掉了，这些中石是断掉的，这个里面还有流水。这边洞道呢就开始变得比较小了，变成了一个小洞道。哇，这个非常的幽深啊，非常的深水，而且我们还只是走了一个上游部分啊，下游部分我们还没去啊，有可能说下游部分会更深。从这个岔道进来大概至少有个2公里左右了，这边还可以继续深入，这边还有洞道，这边有滴水，这个非常的扁平狭窄，可以继续往前面再走一段看一下。哇，这个上面的石头看到没有，全是这种像粉末一样的，这个完全是粉末啊，我一碰就变成这种了，像盐，这个是硝吗，就这种啊，看我稍微碰一下就变成这种了，粉末了。这个石头呢就完全是这种一块一块一坨一坨的那种啊，非常的一个特色，这像它长的一些石榴。到这个位置呢基本上就没有了，没有洞道了，我们要原路返回进入它的主洞道。我现在正在深入的向下游前进，不知道下游呢会有多深，上游呢我们进去了大概4公里左右啊，它是一个扁平的位置就进不去了，那么我们接着干下游。这个山体上面呢有很多黄色的东西，看上去金黄金黄的，就像那种金矿一样的，说不定这个里面呢我们还能找到那种狗头金啊，这个是完全有可能的。这是一个天生的圆形漩涡石，像是要人工开凿了之后用这种砂轮锯啊把它磨光了，非常的圆溜，明显感觉到这个里面有风了，我们测一下这个风速，看到没有，火是朝这个主洞的方向向下走的。在这里呢发现了很大一根阴沉布，带有一种紫黄紫黄的颜色，这就是这一块超大的阴沉布。哇，好爽，这边是红黄的颜色，这里呢又发现了一根阴沉布啊，这个非常的结实，这是一根很大的一根阴沉布，延伸到这边为止来了。在这个土里面呢非常多的阴沉布，在这个断层的位置呢看到了很多，它应该是长大水的时候把这个大树呢冲到这个里面了，形成了这种阴沉布。这边呢这一层全都是的，这边呢完全是一个泥土的一个大平台，相当的高，大概有个30-40米高，下面有光源的地方就是独廊，独廊在下面，他说下面还有洞道可以继续深入。这边是非常多的积土啊累积而成的，这边呢看上去呢也像一个河床，有可能说这边呢也是有流水的。发现了一颗小蘑菇，非常的干净，这个是一个特色。从这些石头上的泥土的覆盖啊，能够看得出来，这里不是它的向下的一个洞道，不是一个消水洞道，它是应该是在独廊的那个位置，水呢消不赢的时候啊，就会漫到这个上面来，导致了这些木渣子冲到这个回洞腔的回形洞腔里面来了。这里来看得出来啊，它前面的洞道应该是不是很大了，如果说洞道很大的话就不会形成这种柴渣子树叶子，它就不会堆积到这个地方，因为它是涨大水的时候啊，导致这里水呢消不赢，没办法及时消除，所以它这个柴渣子啊树叶啊就堆积到这个地方了。这边呢有很多这种树叶啊，这里呢发现了一根崖柏的根啊，根系非常的结实，这个崖柏非常的有造型，不知道有多大呀，埋在这个泥土里面了。这边呢就是一个消水洞道啊，那边边上啊有一个木头，非常大的一个阴沉布，这边有一个更大的，看到没有，这个阴沉布啊非常的大，这边有一个更大的，这个边上这个不是石头啊，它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阴沉布，至少有个直径的话有个一米大的一个阴沉布。那么下面呢就是一个消水洞道了，没有办法继续深入了，
这个阴沉木啊，要是能弄出去的话，北京一套四合院哦，搞不动哦，还是撤吧。前面有一点光亮的地方，就是我们到这个神将完结点的地方啊，看到的这个洞口就这么一小一点了。只是此刻我们正在回撤的过程中，才上了几十米的高度啊。我们现在已经回撤到这个竖井的位置了，这里呢就要爬绳子，到那个光源的位置啊，洞口的位置，这里上去是120米。我们现在等待第一个队友开始上升。现在是晚上的6:40啊，6:40了。哇，这是结冰了，这个地方结冰了。现在是晚上的9:56，这是最后的一个锚点。经历了长达12个小时啊，我们也就探索完毕，终于结束了。感谢大家的关注和支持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